这个，通通帮我包起来，每样要三份，一定要帮我装好啊。这边买单。真是猪迷大虫，一个人买那么多能吃得完吗？莫总，你再不管管，你闺蜜就要被你宠坏了。莫喜，15号该给生活费了，马上转我10000。哎，莫总，你这都能忍啊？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你当人家是闺蜜，人家可当你是提款机。莫喜，黄轩，我们是去长白山呢，还是去阿勒泰呢？发，你先别发，我还得改改。嗨，小野，一会儿说，我闺蜜好像生气了。还没谈完呢，你连这都要顺着他，好好想想他有没有对你付出过什么。莫邪啊，你看看你，大周末的都要加班，多累啊！我特地给你点了小龙虾和啤酒，一会儿等你忙完了，咱们一起喝一杯。所以你刚刚是拿外卖去了？对呀、啊，刚刚点外卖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，你不是快来那个了吗？不能吃辣，但是你又念叨了好久。哎，不管了，先吃了再说吧。对不起啊，刚刚忽视你了。你现在知道错了。那就罚你待会儿给我剥小龙虾。也许我的闺蜜有时候是很大大咧咧，没心没肺。莫邪，这些都是新鲜出炉的面包，拿去分给你的员工，让他们都知道你是个贴心的好老板。我闺蜜现在懂得为别人着想了。那是，不是每个人的爱各有归处，她只是在用自己的方式爱我。这是我跟她之间的事，别人说的都不算。5分钟后下楼，我接你一起去逛街。干杯！